那个摆臂啊都是莫发顺前面后多连杆，都没有太大的改变，它只是在每一代的操控那里是做一个微调。为什么宝马一直用这个圆怪系统不改变，它的操控依然是最好的？但是万来的就是你在里面做着操控的会比较硬，不太舒服。它原厂是靠2个摩擦片的一个齿，马力大的时候跟曲轴不同步的时候，它转了那个就会抖动。它的本体包含气缸盖、活塞、连杆不一样，所以它强度可以很高。你首先要把原厂开到满足不了你的时候，你才去升级，这个才能体现你升级的东西的价值。提到性能房车，大家首先一定想到 BMW M-Power 系列。我们今天就来聊维修与保养，所以今天我们就邀请到经营车行超过20年经验的辉哥来分享一些 M-Power 的维修、保养以及改装。嗨，辉哥。你好，我是阿辉。那辉哥，我们可以看到身旁这2台 M-Power，那首先可以看到这一台非常亮眼的 EM。那像这一台车，以你维修这么多，它有什么样的通病？因为很多人都不了解。那我们过去把车头盖打开来，再看一下它的短轴距啊，感觉升级了蛮多东西了。是啊 ，N54 Power by M， 说它有什么问题？它的问题其实就是喷油嘴，喷油嘴比较多，其他的一些常规的那些漏油啊、垫片啊那些啊，就比较简单。那个就是常规的消耗，没有普通版本那么多的问题。像你刚才有跟我讲，这个车的车主他爸爸有一台7系列，你说这个喷油嘴是不是一到很短里程要换？你刚刚也说没有，看你用什么油品，平常保养多少。因为他老爸那台也是20多万公里才有这个问题。那个时候我们为了帮他省钱，就换1根的喷油嘴，但是结果是不行。底盘还有其他车身方面有没有哪些问题？它的底盘其实就跟普通版本的不一样，它的摆臂啊、那个衬套都是运动的，就没有原厂那个油压的那些后悬挂都是用轴承的，前面也有直臂的也是轴承，弯臂的那个普通版本那个是油压的，或者有摆动的，它就提升那个舒适感。但是在这个性能车里面，基本上所有 N 的都不会有那个液压器、油压系统都没有那些衬套的，都是针对操控。其实底盘的问题比普通版本少很多，它这个基本上，如果你是不是一直跑烂路的时候，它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。看来跟我们大家所想的不一样。我们可以升起来看一下它底盘吗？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它的前悬是麦佛逊啊，它3系的基本上都是全系列都是麦佛逊，就后面才是多连杆，好像5系才有像 A， 才是双 A 嘛。我看它改了蛮多东西。你刚刚说这一根是？它这根是那个改的那个鱼眼，原厂这个是塑胶的衬套，所以它的强度是比原厂还要再更高，还是说差异在哪里？差异指向性会更准确一点的，因为它没有虚位。塑胶的你在拐弯的时候，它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移动，它这个就完全抵消掉那些东西。但是万来的就是你在里面做着操控的会比较硬，不太舒服。所以你觉得原厂的够不够用？原厂其实不要下赛道就够用了，赛道的其实也够。老外他们很多都是原厂这样下赛道，成绩也不会太差。主要还是看自己的需求啦。是，宝马在底盘调校这一块也是很厉害，前后这一台 EM 也是50-50比重。我们来看一下后面差速器，好大一颗。它这个差速器，你们多久建议更换一次？如果新车的基本上都是第一次2000公里就要把它换掉，第二次就每2万公里换一次。那个差速器那个轴承会很容易磨损。你看它这个扇叶那么大了，它只有 N 的那个才有这样，普通版本那个就是一个后盖，因为它马力太大，它里面承受的那个温度摩擦力太高。摩擦不一样，所以它如果扇叶不好的时候，它这个就会很容易有问题。底盘件最常更换的是哪一些？它原厂都是鱼眼的，这个鱼眼，这个鱼眼，这些都是鱼眼。它后面其实操控是很好，它只有2-3个是硬的衬套，所以它更换的东西并不多，除非你开到一定公里数或者走的烂路太多的时候，它这里
鱼眼未有虚位的时候发出异响，那你才去更换。基本上它不响了，你都不用管它。它这个避震是 KW 的还是 KW 的吗？是啊，它几台车都是用 KW 的。诶，像你也有去过这些贝士登 KW 的工厂吗？他们在开发这一款避震是做多久的测试或研发时间？Houston 它的更加麻烦。之前10代 CV 出的时候，就叫他去把避震尽快一点推出来，但是没办法推出，差不多万代的时候。B16避震才出来，它需要很久的测试时间，很久的测试，包括 KW 也是，因为我们去个纽柏林那里，会去纽柏林那里跑完了之后测试完，然后还有在自己的机器里面那里测试完，没问题了，达到他们的标准，他们才会证实。它会贩售，是因为它是双涡轮嘛，N54，它的涡轮管因为压力太大，很容易破。它的那个压力传感器那里，因为它这个现在的成本就是用塑胶嘛，吹起来那种，然后用超声波把它压住上去，密封嘛。时间长压力大了，它爆开。它最主要就是涡轮管爆开。那有一些人就换铝，是啊，很多我们都拿了很多台湾的品牌，第一批台湾的品牌就进来，然后就代替了原厂那个。原厂那个更贵，但是它时间长就会爆，所以我们直接就换铝了。但是很多人是这样说，建议都用原厂。不要去升级像什么铝制，这一点你怎么看法？没有说它原厂是最好，要改的东西肯定要比它原厂好。缺点可能就是那个噪音会大一点。它原厂那个也不写电脑不大压力的时候，时间长它也会爆掉。吃机油烧机油的，见得它怎样烧？这车很少，因为它保养都很短，5000公里，都是5000公里左右保养的。其实油水勤换，基本上也没什么问题了。这一款波箱是6速嘛，因为只有齿轮油，它只有齿轮油，这个比较简单了。多久换一次？波箱油手动的波箱油就是2万公里换一次。像这个底板，你刚刚说像它这个没有用，那其他 M 的是有用的。其他 N 的，包括这个 V8 的，还有那个 X4N 啊 ，F80这些。他们都有用的，他们的底板是一个冲压的，那个有弧度、有骨位的那些，是做一个支架上面的固定，它会强化车体啊，是强化底盘的，是不一样的，跟这些塑胶，所有塑胶的那个木板都是扯淡的玩意。那个新款那个宝马还有一个海绵包住那个发动机油底盒，那个更扯。它包住的时候，就是你漏机油的时候，不会让你马上流到那个地下去，而是全部吸收在海绵那里。过完质保期之后，那个海绵就一大堆了，机油了。S65最后 V8，这里也很多这个车，像这台车除了小瓦的通病，有哪些问题吗？变速箱咯，还有机油格座漏油咯，就变速箱的那几个油封啊，那个波箱侧盖，还有那个插头那里。基本上都会漏油。引擎我们常讲比较好发现，那像波箱，它如果你也看得到了，升起来你就看得到它漏油。在保养的时候，每次我们都帮它检查的，有问题的时候都要尽快解决。像很多人看到漏油，一些车主都不想去解决。你觉得漏油不处理，最后会严重到什么样的程度？漏油如果不处理的时候，最严重的会致燃。那像我看到他改了这个碳纤维的进气盖，改了这个有差吗？那肯定跟原厂不一样的，因为它的容质就是容积不一样了，不一样，它的马力提升也有的，应该有测试过的，不是像某些品牌一样，你做一个样子出来，然后没有拉马力的，它没办法说服人家它到底有没有用。这些国际大品牌它都会在原厂的基础上要测试这个东西，它原厂多少马力装上去增加多少马力，但是如果你再改其他东西，它不会每样去叠加上去，不要说你这里增加20匹的时候又改了一个什么东西又增加，不会这样的。它那个20匹就是你马力瞬间的那个去到那个峰值会很快，而不是说你拼命加一点叠加又增加，那你加来加去有1000多匹都有了。台湾叫那个水管夹嘛，像它这个就是德国 Nova 做的，
光这些小细节，因为有一些副厂它增援度不够，其实在锁的时候怕会影响到这个进气管的整个的平整度以及精密度，所以从这些小细节看，1分钱1分货啊。这个东西你很难说的，国内的那些一扭这个就变形了，变形那个牙就脱了。其实它是以前 V10那一个缩八钢板啊，其实很耐用啊。像你讲油水更换，油就是5000嘛，那水嘞，冷却液。冷却液要看，你可以测一下它酸碱度咯。那肯定不能酸性不能太大，碱性太高的时候也会影响它散液，太厉害的时候会导致它的腐蚀。水泵这些。啊，所以还是要透过检查啦。变速箱有多久换一次？涡箱油如果它是在市区的堵车为主的时候，我们是建议它3万公里就换。如果它一直跑高速的时候，好像外国的，它一出门就120的那个，其实你10万公里换也没。环境6档的时候，就好像这个车你开到120的时候，空气是对流的，这样散液，包括它的风扇也不会转，也不会有负荷，这样全部东西都是在低转速那个。低转速，然后那个高档位的时候，它走的时候，它摩响是最小的，负荷最少。我们要3万公里换波箱油了，因为你拼命在市区那里踩油刹车，它就234拼命在切换，那你切换的多，它就摩响厉害，磨损大。你如果再不换油的时候，它那个摩响物又跟着那个波箱油再循环，再增加摩响，就有问题。是啊。它的座椅也是 Recaro 的，哇，那么用好。它的方向盘就跟那些 GT 赛车一样，它这个拨片可以用吧？它可以用的，因为它是加长档的时候它就可以用了。这个手感抓起来的会很好，它看那个仪表也看得很准。因为像这个是它资讯、油温、水温这些要看一下先了。我看有油温。机油压力，这个是油门的开度。你觉得装这些资讯表重不重要？那肯定重要的。如果他会看的时候就重要，如果车子都不会看这些数据的时候，就没有意义在里面。这2台是比较新，搭载比较新的 M， 像 S58引擎啊 S5，像这一台是你自己的车，我跟你平常像那一台 V8。那个 LS430，还有你开过其他日系车，驾驶感受有差很多吗？它绝对这些车就针对操控了，跟那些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舒服这个是操控，如果你是说普通的日本车，那肯定是没办法比，因为它的底盘那个都是代步为主，理念都根本上不一样。普通的日本车，它不是说给你跑，那你说。好像 GTR 那种又不一样，他们就可以去对标。这个车有很常开吗？经常开的。这一颗引擎动力原厂我记得快500吧。它这个已经写了电脑，已经超过500。整个是非常干净舒爽的感觉。我看你这里很多 F80系列，还有 M4系列，这一款引擎有哪些通病问题吗？它最主要的是这个水冷，你写电脑的时候不用写电脑了，它原厂也会漏水，压力大的时候会漏气，这个是水冷的。这个跟上一代的那个走中冷是不一样，它这个是直接走水冷，它就这里会喷一点油出来哦。漏水的它就比较麻烦，漏水的它就直接水就从这里进去，哇，这流到燃烧室，是3、4缸呢，会那个缸壁会拉。那像你的车是有改升级强化件吗？还是你的还没有这些通病？之前忘了水冷的，但是现在又找回去了。那个凸轮那个问题，你还特地拍了影片，那个是什么问题？它那个凸轮有些车一冷车着车的时候就有声音，它只是马力超过500匹的时候，它那个曲轴的那个正时链齿会跳齿，会滑动。会滑动？是，它原厂是靠2个摩擦片的一个齿，马力大的时候，它那个齿轮不同步，跟曲轴不同步的时候，它转了，那个就会抖动。那如果车主马力刷太大，没有去强化这个，那会不会有打气门的风险？刷太大，如果那就肯定会了，只是跳一点点，半个齿左右，然后发动机其实很抖，然后马力都上不去了。少数这些车有这些问题。有啊，有几台我们都直接帮他换了那个美国的那个强化件，那个
曲轴的那个齿，那个是要钻孔插进去，那个比较繁琐，安装比较繁琐。要对正时吗？重新对。正时就肯定要对的，因为你插的安装这个东西的时候就写更大的马力，它就对应1000匹左右马力的。S15跟 N55光本体就差了，这个是封闭式的水道，强度也是很够。漏水漏不漏？漏水比较少。那你其他那些客户开里程比较多的那些也不会有太多，它只是气门室盖会比较容易穿掉，然后就正常会有很多那个抬速的时候就呜呜呜叫得很大声的，那个油水分离器穿掉，如果你涡轮压力一大的时候，那个压力就直接穿掉，直接打穿，所以换整个盖嘛。是整个气门室盖。这一款的变速箱还是 DCT， 这个是 DCT 的，其实跟那个是一样的。那更换里程就是提早，如果长跑。更换里程我们都是3万公里。那它这一台车的底盘呢？它就改了那个电子座力咯，就是走电的，跟之前那个走油压的方向机咯，它更多了那个电子系统加入进去。要升级，先从刹车跟轮胎开始。那像你的车分别升级了哪些？像刹车跟轮胎呢？刹车就意大利的 Brembo GTR 的前6后4哦，轮毂就 BBS 的 RID。那原厂的刹车够不够用？动力不写的时候其实够用的。你还是要求安全是最高标准嘛，所以你自己也先升级。然后像上次你也跟我讲的一些轮胎的知识，我那个车补完胎，因为那个年限也比较高，就补完胎单边结果会漏气。就像你讲，它不应该内补。无论它的轮胎旧还是新，我们都是外补的，不会做内补的，因为内补太麻烦了，也没有意义在里面。我们外补就可以了。但是有些客户他指定要内补的，那内补我们要把轮胎拆出来嘛？但是拆出来的时候，你要内补，你第一时间你就要看它的生产日期。寿命它是超过2年了，基本上我们都建议车主不要去拆轮胎去补里面。这个因为轮胎薄、轮毂大的时候，你每次拆张拉扯的时候，它里面那个结构都会有拉松，就好像我们的混凝土房子，它拼命在摇晃的时候，它混凝土里面的钢筋跟那个泥土都会拉扯都会有问题。我们是不建议拼命去拆张的，拆张是没有意义在里面。看到它有裂纹的时候，你更加不能去拆，一拆其实就报废。这个是最基本的常识。所以其实你看，从最简单的、基本、最安全的专业，很多的店家都缺乏这些沟通的专业知识。其实有些车主是愿意去花这个钱，尤其是关系到安全。你的避震也有升级吗？也是 KW。内装也是很简单，这都原厂，你里面应该没有动吧？没有动，就改了一个丁字库，是啊，升级了一个丁字库方向盘。这里有显示油温啊，那些水温那些也有。还是比较喜欢这种半数位的指针啊。S58最强直列6缸的机器，这颗引擎来你这里现在车多不多？应该也挺多。X3N、X4N 啊，这些 N3、N4 都有。有什么问题吗？其实如果是我说的时候，宝马这些 N 的，它搞四驱是没有用的。因为我看到一台，它在质保期内半轴的那个前半轴的防尘道就爆出来。四驱版本的是。为什么是动力太大还是材质？包括这些 N 的这些，他们的转向角度都很大了，它打方向那个角度转的很大。包括我们知道的那个宝马的那个7系四驱的，还有奥迪 A8 的四驱的，他们的前面的四驱的转动太大，那个半轴防尘套都会很容易的裂掉。在质保期内，四驱版本才有这个问题，都会有这个问题的。后期的维护会比纯后期的多很多很多。那像这一颗引擎，像 S58，其实这个直六 S58跟 B58T 完全不一样，它的本体包含气缸盖、活塞、连杆都跟 B58不一样，所以它强度可以很高。所以在你这里有碰到哪些引擎的问题过吗？没有吧？
没有这个新款引擎都没有什么问题。这2颗引擎有什么区别？还有底盘方面呢？底盘方面，它其实底盘那摆臂那些其实没有多大的改变，改变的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它的这个塔顶是铁的。这个是铝合金的，其实就轻量化了很多东西，就是原本是跟车架碰在一起的铁变成铝合金，然后还有这个，它这个水冷在上面，这个在下面，它这个在侧边，但是侧边呢，现在它改动的应该没有多少地方让你去改装改这个东西，以动力升级的轻易程度是 S55。比较方便是啊，它这个比较方便，因为硬件少数看到像在老外或者是一些专门玩零式的或这些，他们可能里面才会去动到。你说一般外面这颗引擎还是很新的，大家很少去动到这些。你觉得这2台差异点在哪里？开起来差异点，这台就更注重操控，这一台就注重舒适跟稳定。他们里面的电子产品都一大堆了，这台就纯粹的运动。你说它电子系统多了很多，我们可以进去看一下。可以啊。它这个座椅是选配的吗？还是原厂？原厂的这个。所以你说开起来会比较舒适？它现在都追求的都是偏舒适啊，年轻人他们现在对操控其实并没有太大的追求了。毕竟它宽度有，并不会像你那一台感觉战斗坐姿比较紧凑。它就是那个，你看那个屏幕，就是全部现有的都是 LED， 就是液晶仪表盘。以后问题肯定会比较多，如果换就是换整块的。现在有碰到比较新的车换液晶吗？我碰到一个X6的车主，他的宝马给人家黑了。你说黑屏哦？不是，给人家那个黑盒进来他的电脑，骇客进来。是啊，4S店也搞不定，后来他车都卖掉了。他被害掉了就不能开了，都黑屏了。不是，他可以开，但是那个人是可以帮他开门锁门里面的所有东西。他是车主，然后另外一个也是登录了他的那个讯息资料。是啊，然后也可以远端操控它。可以啊，全部都是 AI 数位化，就不一定好了。会跟你说这一台全部 G 系列底盘都是差不多的。是啊，它这些都差不多，底盘他们的现在的 G 系列底盘3、4、5、6，他们的底盘都一样的啊，刹车啊都通用的。现在如果它跟那些 N 的那个4门的轿车来，这个其实并不好开，因为它的底盘实在太硬了，重心又高，那怎样开其实这个并不舒服。像如果购入这些 M-Power 或高性能引擎，保养比较特别注意什么？注意那个万油周期咯。这些高性能车，像 M-Power 也是这样，还是说 M-Power 你就建议他一定要提早换 ？M-Power 的车主基本上5000公里就忘机油了。果然是懂车才会去买，不会说真的1万公里忘机油，1万公里忘机油那个绝对不会买 M-Power， 因为像它发动机温度这么高。那个串气、吹漏气很大，机油像你讲会不停的衰退啊，所以机油摧残。所以我们今天看橘色台187EM、到192到最新的 F 跟 G 系列，你说其实底盘都大同小异，他们只是在基础上在优化，但这样也有好处。他们的底盘其实并没有改变，包括这个X4N，其实跟他们的底盘结构都差不多一样，那个摆臂啊都是末发顺前面。后多连杆，都没有太大的改变，它只是在每一代的操控那里是做一个微调，所以他们为什么宝马那个末发顺都做到那么操控那么好？像你讲调教很重要，是它在基础上拼命优化，它的就很好了，不是说我今天末发顺，明天像 AB， 然后怎样变来变去，你变来变去没用的，因为你做不到一个最好的。优化到最极点的那个东西出来，为什么宝马一直用这个圆块系统不改变，它的操控依然是最好的？你就要明白这样的东西。我们刚刚讲，有些车主在预期买来就要拼命改、拼命升，这一定是最好的方案，还是说根据自己的需求，还是要先去了解后？
再去升级？这个如果是按我个人的建议呢，我都会建议他们，你到底需要什么东西先，你自己都不知道的，你看人家要把整堆东西把它放上去，是他想要的还是你想要的，你都搞不懂。你首先要把原厂开到满足不了你的时候，你才去升级，这个才能体现你升级的东西的价值。我们怎样去确定它有没有问题呢？那我们拆出来去按吗？这个不现实，只能通过那个设备看出它的问题所在，你才能跟客户说你的避震真正有问题。上 AB 的那个，如果它气动避震高低落差太大的时候，它那个衬套会很容易报废。